太阳当空照。今天的天气是真的很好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皮皮，走吧，跟我一起去赶海去了，已经退潮喽。哎呦，这个浪打上来一条鱼，这条估计死掉了，死翘翘了，你看，翻白了。这个是飞鱼啊，神仙鱼。哎呦，还挺新鲜的，你看，红色的，可以带。 挺大只的，给它带走了。今天穿了这个下水裤，这个水随便踩都不怕的。那里有一只螃蟹，你看，哎呦！ 一只花盖蟹哦，个头挺大的，可以给它带了。我们顺着这个流水找找。哎呦，这下面有一只石头蟹，你看有一只哦，别跑！哦呦，个头不错哦，个头挺大的，收了。 哎，那块地方好像有一个阴影，好像，哇，这边有一条鱼，快来看！哇，轻点，我要把头放下来，小声点，过去直接给它捞上来，不然我给它跑掉了不好抓。这个够大的，你看这边，哇，你看，哇，是不是一动不动的，活的还是死的？哇，哎，活的。 哇，抄网太小了，网不住。哇，好大条！跑哪里去了？在这边。哇，抱住了！抄网太小了，玩不住它，我只能采用我这个抱功。这条是红鱼啊，好大条，有受伤啊！你看，个头大吧？哇，这条我只能掐住它的那个气栓，头和尾一起抓，不然赶紧拿上面去压一下。哇，这条大条！啊，你看我这个。 不要觉得我抓得很轻松，这一条真的很有劲的，很有力气，甩得我头发都湿了，抄网都不带走了，抓了鱼抄网都扔了。走了，再去找我货，那个鱼就放那边养一下，不然我跟着我走，我估计它真的会缺氧的。发现了，你看，哎呦，你看，圆圆的头，哎。 哎呦，它活的还是死的？倒是不错，很鲜啊，刚死了吧？带走吧，再找找吧。这下面一只小只的，带了啊！看，小蟹可以带了，收了。不着货了吧？ 那个红鱼放在那个地方，我怕被人抓走。好不容易的大货，就那条最大的鱼是我今天最大的收获，其他都是一些杂七杂八的小货。我们把那个带走。红鱼可以拿回去做那个水煮活鱼、酸菜鱼都可以啊。这么大一条，可以请我全家吃了。好了，我下周准备回去了。那今天的赶海之旅就结束喽，拜拜！喜欢我的可以关注我一下哦。